现在看看我酿的这个白葡萄酒现在怎么样了？慢慢的，我已经每天放一次气，看看这里面的气，这已经有20多天了，我用量，尽量，一股浓浓的酒香的味道。好了，它这个泡泡都烧得起来就可以了。看看，这是我们家冰箱以前的样子，有多乱。Hello， 网友们，你们好！现在开始和你家的冰箱了。我买了个充气盒，现在那冰箱的这个怎么样？把冰箱擦干净，我是随把家人去，把冰箱呢擦干净。收拾一下，吃干净啊！好了，对，继续收拾。朋友们，看见意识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吗？这个也是德国产的，是双面人的，它是可以用来，可以放在冰箱里吸味儿的，也可以用，就是我们洗完鱼啦、洗完有什么异味的东西了，用它这个跟上水往手上这样一搓油，手上的味道就没有了，就去掉了。我现在放在冰箱里面去味儿。冰箱里面放了这一包一包的茶叶，喝过的茶叶把它晒干了，然后用纸包上放在冰箱里面，它也是去味儿的，挺好用的。现在收拾完了，看看空出来这么大的地方，看这里面是干货，我放在这里头。这里面呢放点蔬菜，新鲜的蔬菜。这个盒里放的是鸡蛋，这个盒子里呢放的是带菜叶子的菜，这些东西放在这里。然后呢，这个门呢放些瓶瓶罐罐的放在这里头。所以看找什么东西也好找，用不了了。好了，今天就收拾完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该做饭去了。